各位观众朋友们，今天我们要聊聊的是一个备受瞩目的科技大佬埃隆·马斯克。特斯拉是他的杰作，但他的野心远不止于此。他竟然想要将推特打造成一个与微信类似的 Everything APP， 这是怎么回事呢？让我们一起来看看。马斯克希望推特不仅是一个社交平台，还想让它拥有音视频通话、社交、支付等多项功能。他赞扬微信在中国市场的巨大成功和全能性，并计划从内容创作者那里分成，深入研究视频领域，同时还有意向加入支付业务。这样的计划让人期待马斯克将推特打造成一个全方位的生活工具，与微信媲美。然而，对于马斯克的这个想法，大家各有不同的看法。有人认为他是从微信获得了灵感，也有人认为他的计划太过庞大。各位观众朋友们，你们怎么看待这个问题呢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，一起探讨马斯克的 Everything APP 计划。让我们看看这位科技大佬能否实现他的野心，创造出与微信相媲美的全新社交平台。